大家好，我叫吴宏旭，今年八岁。大家好，我叫康淑婷，今年九岁。我们今天要念的是《十修歌》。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计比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待人要厚道，七修心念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所交皆君子，十修大家成圣贤，若是人人能十修，人间净土乐逍遥。乐逍遥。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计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待人要厚道，七修心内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出交皆君子，十修大家传圣贤，若是人人能十修，人间净土乐逍遥。人人行善好，世界更美好。谢谢大家。